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9月初7公视台语台 AM 新闻，我是苏眉。咱做伙来关心今仔日的新闻重点。8月2日，外役刚刚的受刑人登去厝探亲了后就失踪，所伫咧台南、台新2个警察，检方即阵是侦查终结，因为讲凶手林世五手段粗残，依照杀人顶罪起诉，求判死刑。殉职警察的家属是感谢检警，希望讲嫌犯会当赶紧接受处罚。法务部长蔡清祥嘛支持检察官求判死刑的决定。台南市警二分局民权派出所警员涂明成做水结8月2日追捕查拉车嫌犯林世五，互凶嫌拿刀杀害殉职，全国拢真惊吓。台南地检署初7侦查终结，讲凶嫌林世五拿刀分别杀害2个员警17刀甲38刀，手段凶残，依照刑法杀人加重切刀、强盗杀人加重强盗、妨害公务这个罪起诉，求处死刑，替代公权终身。持利刃不断砍杀2名员警，割喉、切颈、插胸、刺腹，导致2人分别身中17刀、38刀，犯罪手段极为凶残。据此，向法院求处死刑，并褫夺公权终身。检方强调，林世五伫管制较少的外监服刑，竟然脱逃犯下太轻重罪，无伫插公权力，使人民对守法意识甲信赖造成真大冲击。所以所犯的是上界严重的罪，符合公正公约的规定，并无袂使处极刑的理由。殉职员警遭随结家属是讲，感谢检警调查，嫌犯受罚是上尾的目标。其实我们跟涂家那边基本上的共识也都是一致的，就是以死刑为最终目标，对，让该受罚的人应该要接受处罚这样子。法务部长蔡清祥表示，支持检察官依法起诉，求处极刑，并捍卫执法者的尊严。台南市长黄伟哲是强调，求刑起诉符合司法正义甲人民的期待。支持检察官依法起诉，求处极刑，捍卫执法者的尊严。检察官迅速侦结、迅速求刑起诉，我觉得是符合司法正义，也符合人民的期待。台南台警案检方用16天的时间快速侦查终结，后续进入法院审理阶段，也是会引起全国的注意。记者综合报道。去年4月初2，大陆具火车弄到工程车，造成49个人死亡。监察院今日通过đảm许，甲代替前局长张正元、交通部处长兼前代理的代替局长基文忠、公务处的前处长陈仲俊送庭改法院。罹难者的家属是希望庭改法院会当公正审理，嘛希望赶紧成立相关的机制来监督代替。去年4月初2，开往台东的泰鲁阁号列车伫清水泵坑前弄到对边坡处内工程车，造成49人罹难，200多人受伤。经过1年多调查，监察委员叶宜珍、蔡仲义、洪义忠、张菊芳、王丽珍指出，代替局前局长张正元、交通部处长兼前代理代替局长基文忠、公务处前处长陈仲俊大负督导职责，通过弹劾，该以上顶改法院。造成18个人死亡的普悠玛号的时候，台铁做了一个总体检，可是很遗憾的，总体检并没有落实，才又再一次造成更大人49人死亡的太鲁阁事件。那所以呢，我们这一次弹劾的3个人。监察委员表示，2018年10月普悠玛事故了后，行政院提出代替总体检报告，并且列出各项改善的事项，交予交通部督导代替局来执行。不过，代替局无建立相关稽查的制度，无尽到安全的责任，欠缺工地风险、危害意识，甚至也甲总体检报告列管的事项改度管制，而无都落实铁路法所规定，铁路机构应该确保铁路行车安全。请我们3位被弹劾的同仁在惩戒法院里面详为说明。的确，在整个这个台铁的这个安全部分，它是一个整体组织是一个大范围必须要去改的一个部分监察院代表消息一日出来，对泰鲁阁号事件罹难者家属来讲，敢若看到改革希望。来做这个外部监督，是因为台铁安全的改革并不会随着公司化就变好。其实它需要有人真的去看整个体制的建制，以及未来就是说台铁的公司化到底走向哪里，不然其实公司化之后可能就是换汤不换药。泰鲁阁号事件罹难者家属除了希望代替赶紧来成立外部监督机制，也希望顶届法院能做出公平适当的决定。记者综合报道。
来关心疫情的消息，今日的新冠本土病例已经破4万例啊，计共有41021例，26个人死亡。针对最近真侪争议的莫德纳新配方疫苗，指挥官王必胜是强调讲，这款 BA.1 的双价疫苗对抗现主时的病毒，确定是有效的。预计9月底会有300万人到货。 6月29到即马计70天，新冠本土疫情佫超过4万例，初次增加41021例本土病例。全台新北市确诊数超过9000例上济，中重症有104例，死亡有16例。死亡个案当中有一个40多岁男性，疑似是中途感染，伊本身有风湿免疫疾病、血管炎。5月末确诊，7月底佫发病，基因采验 PCR 是阳性，CT 单自翕，符合中途感染定义，毋过病院无通报中途感染，所以无送证书，个案病情恶化，不幸伫8月底过身。这不是首例重复感染死亡的个案我们到昨天9月6号为止，累积的重复感染的案例数是有11027位，其中有31位是死亡个案。 因为最近买莫德纳次世代疫苗引起争议，指挥官王必胜表示，这款 BA.1 双价疫苗对即卖流行的病毒株确实有效。9月底第一批到货300万剂，搁一摆用雨伞来比喻，这是一支真好的新雨伞。这都是最新的那而且是确定有效的。那如果以我上个礼拜举的例子拿雨伞挡雨这是一把很好的伞，是一把新的伞。 王必胜强调 ，BA.5 双价疫苗无讲无买买，只是爱等审查完成才用买。目前除了美国，其他国家拢买无。另外，有民众反映台北市联系公告，7月开始无要提供 Novavax 疫苗，予现场民众挂号来做。指挥中心回应，全台存4万多剂，因为厂商更改制定，是由市中心审查了后，会阁安排进会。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咱国防甲外交的议题。 陆军今日早起是伫咧屏东举行1年1届的联用操演，陆军设定解放军占领保力线进行操演陆海空3军联合作战。空军派出 IDF 战机、阿帕奇攻击直升机，陆军嘛出动各种火炮甲飞弹，展现咱的国防实力。IDF 经国号战机飞过山头，快速进场，调向保力线头目标。 BUD 连续弹连续发射，自空机炮火力全开。空中火力支援也有6航阿帕奇攻击直升机发射3空连炮，2.75寸火箭炮，针对敌方阵营火力压制，掩护地面兵力进攻。 陆军联用操演，王基中共加强合成旅为屏东本港定陆，占领保力山。陆军增加攻略速度，7日暗时夜光扫动，周围部队设置演练集攻项目，官兵操作战车插手标枪飞弹，各种火炮机枪加强分导火。幼连线 CM11用火战车除了针对敌方防御工事连环发射105战车炮，也掩护左连线战车移动，双方互相掩护射击。 分把战车也在台兵继续攻击敌方。那我觉得不一样的地方是，本次弹药跟射击发数打得特别多，但是这一点都难不倒我。在平时驻地的操课与基地的训练，让我每一发弹药都能精准的命中目标。陆军呢，在这次的联用操演可说是投入了各项的主战装备，包括自走炮、战车炮以及机枪。我们可以看到现场呢。 战车已经逼近到保利山的山下，与模拟的共军呢进行机枪的火力交火，目标是夺回保利山。在消灭敌方主力部队了后，陆军战车针对共军所存的兵力猛烈攻势，高心人化声，重新夺回保利山，验证3军联合作战的能力。那么，尤其是在3军整合的一个状况之下，去战胜敌人的我们的一个战力的呈现，国军官兵是有能力。 有信心，也有决心去确保我们中华民国的安全。两岸情势紧张之际，面对中共加大对台军事力道呢，国军在中秋连假前透过实弹操演，展现应战不避战，有信心捍卫家园。记者黄子杰、张子佳在屏东的采访报道。外交方面，法国的参议院欧洲事务委员会副主席贝勒法，今日早起是带下党派议员到台湾的访问，这是1人来法国的国会第4届组团的访问。 也是中国伫咱台湾附近军演了后，头一团来台湾访问的欧洲访问团。另外，风声讲，美国的前副总统潘斯嘛想要咱来台湾访问，不过外交部是讲，目前也未接到通知。
法国参议院欧洲事务委员会副主席贝勒花率领5个下党派议员，伫个初7早起来到台湾，做6天的访问行程，会来觐见副总统赖清德，拜会立法院长游锡堃。这嘛是煞去年10月的参议院访团，12月国民议会的访团，还有今年6月参议院访团了后，一年来法国的国会伫个第4岛来组团访问台湾。这彰显出台湾跟法国友好的情谊，外交部我们表达诚挚的欢迎。我们知道贝勒发副主席他是台湾长期的友人，他支持台湾参与世界卫生大会 WHA 向来不遗余力。现在各国的政要人物拢相刷来台湾，安尼来引起中国不满。另外，美国进前通过11亿美金对台的军售案，中国国防部认为讲这是干涉内政，要求讲都要需停止美台军事的联系。Well, there is no reason for China to react. These systems are for defensive purposes, and the United States has been providing defensive capabilities to Taiwan for decades, which is in line with our long-standing commitments. 美国国务院强调讲，会煞咧来满足台湾的防卫需求。今麦国家传出讲，美国前副总统潘斯伊有意思要来访问台湾，嘛特别邀请当地的台侨来协助安排。潘斯伫个任内捌真济遍公开发言讲肯定咱台湾，外交部表示讲会煞咧欢迎咱国际好友来访问台湾，不过目前还无接到相关的消息。记者综合报道。财经的消息，根据外资的报告，台积电因为先进制程的客户取消订单，罕见甲4台机台禁起来，减少制作晶片，一个月大概减少15000片的产量，明年利润恐惊减要1成。也若是股市的方面，台积电今日是对开盘就开始落，收伫咧472.5块5，落16块5。最近这10年中秋节前后下跌几率有70%。台股中秋变盘，证券分析师表示，主要是投资主力年假进前对其筹码调整，暗过长期出现观察消费性电子需求减少，成熟制定电子类股面临库存去化风暴。今年下半年大会恐惊不够落后，去库存700块已经烧向先进制定台积电，切台积电股价收跌472.5块，66.5块。前几周就已经知道说，台积电在6奈米跟7奈米这边，它的产能利用率已经有下降到接近90%。那这一次听到那个5奈米，大概也会下降到92%到93%这样的状况。外资摩根大通公布上新报告，台积电面临联发科超微沟通，回答等4大先进制程客户砍单，头一摆关4台 EUV 极致化攻击，月产能恐惊减少1.5万片，明年获利恐惊衰退将近1成。消费性电子，甚至在智慧型手机，有慢慢延伸到包括伺服器跟云端运算。我政府也有可能在未来会比较限制相关 AI 加速器的一些晶片，那么出口到中国会逐步的影响客户对它的一个下单量。台股指数收跌14410点，落267点。电子类股去库存利空之下，外资股票超台股177亿新台票，新台票换美金汇率收跌30.928块，贬达1.82角。啊，不过台湾时间7月透早1点，苹果新手机上市，有希望为台厂电子供应链做一反弹力头。啊，不过关键是新的手机是不是应受全球消费市场的欢迎？记者综合报道。为着让雪山崩坑内底光线更较好，嘛，让驾驶咧赛车的时阵较袂爱困。交通部按算伫中秋节期间试办切无共色水的灯光。问题是按算讲要用七彩灯光，不过是惊讲民众会头壳戆，也是引起忧心，所以讲即届中秋节会是用高一色的灯光来试办。利用特殊灯光色彩变化，互崩坑顶悬到两边出现100公尺的光影变化。这是国道5号雪山崩坑伫中秋连假期间要试办的情景彩色电火，用着四季变化概念来设计。春天是青色，热天蓝色，秋天金黄色，冬天粉紫色，希望借崩坑环境色彩变化，引感给赛车人造烦甲疲劳的感觉。看腻了，然后又很暗。哦 ，OK。所以变成彩色，你觉得很可以？它会干扰视线吧？哦 ，OK。啊，所以目前为止开起来是觉得它比较暗。对，现在都太暗了啦，要亮一点比较好。
高工局表示，即摆雪山磅空的照明提升改善工程，除了磅空大向电区增加448个以外，考虑磅空内底环境长时间洗车，可造成视觉疲劳，所以照外国经验，伫磅空上向各规划一个示范安装情景彩色电区。不过原本伫假日情景设定是七彩模式，引起外界认为有影响游行患者病情记录。高工局也表示，会将缓示范七彩电区模式。在我们目前尚未厘清，这个彩虹的七彩模式是不是会对部分的民众可能会有一些影响之前，我们中秋连假的部分会暂时先取消点亮这个彩虹的颜色的部分。高工局也提醒，伫即摆中秋连续假期，国道5号依然是塞车路段。以港澳路南港系统甲投城路段为例，有估伫连假前一天9月7日早起9点就会开始塞车，会继续到半暝啊。高工局建议各个路南的用路人，应伫连假第一天的早起5点进前，尤其是尾暗5点了后，车较少时间才出发。记者综合报道。这几年连连发生通向大范围跳电的情形，所以台电规划伫咧台北的市中心起2座超高压的变电所，其中大安变电所预计是114年就会当完工启用。这个变电所是伫咧涂骹底55公尺深，时间规定是袂比捷运更较简单。起好了后，未来主要是负责大安、信义、中正、中山区的用电。施设电缆洞道，采用前盾工法。涂骹上深55公尺，洞口轨道一径差不多4到5公尺宽。台电用10年时间贯通上河、大安输电线、浅屯洞道，伫台北市精华地段。大安变电所未来会负起主要台北市大安区、信义区、中正区甲中山区稳定用电。是我们要告诉台北市民说，前盾的工作最难的我们已经做，我们希望能够在最短的时间内提供东区门户充足的供电。台北市超高压变电所一向是临闭设施，亲像上河超高压变电所，因为自豪反对，到即马10年无法度起。大安变电所正做台北市区内唯一超高压变电所，按算起4座主变电器，差不多用电200万千瓦，按算114年完工。那送物变电站目前正在审查程序当中，就是之前有稍微停滞的审查，现在已经都开始在进行。我们要告诉社会大众说，我们未来我们的变电站长得就像现在这样子的样子，它在监测上面，各位关心的电磁波问题不会比背景值高。去年11月，木栅万隆变电所爆炸30万户受影响，所以今年303大停电，影响将近550万户。迄时阵，经济部捌公布停电检讨报告，指出新增扩建电网，互民众抗议就停止，为稳定供电，进行行政通过编列1500亿预算，按过互外界批评，是为填补台电财务缺口。新达还有马上要展开的通宵，还有台中，这些都是属于电源开发的部分。另外就是还有电网建设的部分了，所以这2个部分大概加起来就是1500亿。电价审议会9月底要开始，外界关心的是是不是会起价。台电表示会如实反映燃料成本，最后结果也是交由委员来审议。记者综合报道。今年全世界各地拢小雪出现破纪录的高温，美国加州这2礼拜就直直破40度。因为天气热，冷气用电商造成电无够用，就只好分区供电。这款天气热、搁大的天气，嘛，互加州南部的火烧雪是拖甲控制袂调，至少已经有4个人死亡，9000个人被迫要离开家园。加州的热浪地价进入第2个礼拜，真侪人行向海边来耍水消暑，因为卡袂到到请假40度的冠军，就算开冷气拢食袂消。这段期间用电量用要到高峰，加州电力调度中心已经7摆发布大声警报，呼吁民众自主继续用电。下晡4点了后的尖峰期控制冷气温度，部分地区已经开始轮流停电。预测7日下晡电力负荷会达到加州史上上悬的51000兆瓦。州长纽呼吁民众搁忍耐几天啊，共同渡过难关。We're heading to the worst part of this heat wave, and the risk for outages is real and it's immediate. A lot of people using the air conditioner, and using light, fans, everything just to try to keep, cool, is obviously going to cause light outs. And we've actually had that recently,
加州首府沙加缅度7日连续第41天温度超过38度，触平历史纪录。市中心气温升到47度，刷新1925年的旧纪录，以凉爽热天出名。大部分家庭无装冷气的旧金山，迄一天也出现34度的高温。橘郡动物园用冰架来塑小动物，真受欢迎。即摆各长各边的活动，按算会继续到7月或者是7、9。极端高温加上大树，也造成野火危机。当局表示，大过去的劳动节顶周末，4000外个消防员伫加州拼命对抗14个森林野火。加拿大测试就搁增加45个新的火场。和平郡初5发生的废物围油野火，造成2死1伤，炭烧价用要将近1000公顷，目前只有5%受到控制。加上北加州米尔大火，车子也夺走2条人命，总共已经4人死亡，几千人倒伫家园。公司新闻是会长朋友。苹果公司明仔载要发表上新的手机iPhone 14，不过巴西即阵是宣布讲要停卖 iPhone 所有的手机原因是因为苹果咧卖手机煞无架充电的插头，这是歧视消费者行为。苹果是表示讲，因是为着环保减少碳排放才会无价。不过有消费者就认为讲，插头甲手机本正就是贵做的，即阵无甲插头价效果无较俗，实在是无合理。巴西政府伫7日下令暂停销售无附充电器的苹果手机司法部嘛提出罚则，判苹果公司必须负担238万美金的罚款，同时下令取消巴西国家电信管理局 Anatel 甲苹果的订单。袂使卖 iPhone 12，也甲后壁的新机型。巴西司法部为去年12月开始调查苹果卖无附充电器的手机案件。苹果原本以减少碳排量的理由提出反驳，不过巴西司法部无要采纳，表示无明确证据显示手机无附充电器会当减少碳排。苹果的做法有故意轻视消费者的嫌疑。巴西消费保护局嘛挺司法部的决策，表示苹果以环保的理由，另外增加消费者使用的麻烦，嘛变相逼消费者必须去申请另外买设备。建议苹果应该就要采用其他友善环境的做法，像讲专门换做 USB-C 接。2020年，苹果卖 iPhone 12开始无附充电器，理由是消费者会当使用现有的设备，安尼做是减少碳排的环保对策。同时引起部分消费者的不满，认为苹果实在是为了节省成本，毋过无反映伫个卖价。巴西部分消费者认为，司法部的决策是万来正义。有网友留话买手机无附充电器，就那亲像飞机无机室，也是严忍。不过，也有网友认为，充电器坐甲用袂着身的，只是无附充电器，嘛都爱适时反映伫个价效。苹果手机的价效愈卖愈贵，配备刷愈来愈少，心理实在无法度平衡。苹果回应指出，充电器的材料包含较罕有的金属锌也甲塑胶，停止随附充电器会当减少相当是50万台汽车当年的总碳排量。苹果表示会持续进行沟通，也要提出上诉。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译。今年年底大选已经剩无到3个月，今年初到9月初5为止，检方受理的贿选案件已经有264件，其中是以送礼物上界多。亲像国民党宜兰劳动镇长吴秋玲，就涉嫌甲校长佮家长会长食饭的时阵送酒予因，当时互人带转去侦讯，即阵是20万交保。也那嘉义县的大拿镇，嘛有一个姓景的里长参选人，伊是涉嫌送里面电风，不过这2个人拢是法冤枉。和乡亲做伙翕相比赞博感情，宜兰劳动镇长吴秋玲洪检举涉嫌送酒贿选，初日伊互检方约谈，交保了后，隔两天照常去参加活动。真的也是要感谢所有的这个甲下广受配合的这些职工，像家长会长跟校长。吴秋玲是大声发冤枉，表示讲伊无奈搁带一个，因为一场餐会赶入去贿选的风波，除了伊以外，公所的主任秘书带伊结，并且科长朱教安等等，真侪主管拢互调查。除非外界说这个餐会是贿选有关系，你认为呢？谢谢。检调追查发现，讲吴秋玲伫今年3月底涉嫌伫罗东一间餐厅开4道，请真侪校长、家长会长，每一道爱4500，参会了后，阁送每一个人一罐红酒。这摆检调是约谈超过20个人，幸好吴秋玲互认定是涉犯公职人员选举罢免法，落尾是互伊以20万来交保。讯问后，检察官认为无姓候选人
设有重拳，但无羁押之必要，一支以20万元较好。那依然有参选人涉嫌贿选，嘉义县的大林镇毛景城的里长参选人涉嫌送李明电访，获检调约谈，认为这是贿选，但是伊无承认。到选举期间，参选人造势、造选到参加参会，毋但和选民之间的互动，拢会放大来看。伫发选举文宣品的方面，嘛要注意分寸，避免造成贿选，到时才后悔。我们部里面之前有颁定一个30元的标准的事实上那只是个参考了那最重要是它的数量，还有对价等等要做个整体的判断。离年底9合1大选是剩无3个月，今年统计到9月初5，检方受理的贿选案件已经264件，送礼110件是上侪，过来是现金买票87件，参会28件。检察总长邢泰昭嘛讲，接落来面对查贿选，阁会有几啊波的调查行动。记者综合报道。国民党的新竹市长参选人林敬仁，顶一日是洪亚讲伊交代硕士论文是抄别人的，但是佮互民进党质疑讲伊中华大学的论文嘛是抄的，要求林敬仁都要退选。面对这款情形，林敬仁是强调讲，民进党在家抹黑，今日主动去中华大学交资料，要接受审查。国民党新竹市长参选人林敬仁论文征集了管价，为杨明交代论文了后，立法院民进党团7个开记者会指控，伊伫2000年中华大学硕士论文是嫌抄学长的论文，63页有10页是抄袭改写，根本是学术贯彻。谢字跟目录都不放过，雷同度相当之高这些严重的状况呢，让林根仁来号称呢所谓的这个新竹超人。林敬仁论文连续涉嫌抄袭，民进党新竹市长参选人高虹安办公室呼吁，南京大学爱比较林志坚论文事件时阵的审查效率甲精神，互社会大众一个交代。民进党新竹市长参选人审会方正会，国民党应该用同款的标准要求林敬仁退选。他对市政毫不熟悉，连受访都还要幕僚拿着提词机去做提示，要求林根仁退选，而不应该用继续这样子的护短。林敬仁是表示，民进党无故意扯破垃圾纸，只为着挽救危险的年底选情，伊伫7次亲身去中华大学交资料，强调经过比对论文的原创性绝对经会去考验。我的论文经过比对，符合中华大学现在的标准。有疏漏的部分，我细心检讨，愿意接受严谨的审查，坦然面对。撰写论文的过程需要家人的支持，特别感谢我的太太。民进党新竹市议员刘空间也去中华大学正式检举林敬仁。中华大学表示，若受理检举案，审议委员会则规定要伫接到检举案了后10天来组成，所以应该伫1个月内完成调查，必要时阵会延长1个月。记者综合报道。接落来看台北市长的选战，民进党台市长的竞选团队名单去互那赢口说讲，拢是政治人物的第2代。不过，立言嘛指出讲，蒋万安的团队政治人物第2代嘛袂少。不过，蒋万安是回应讲，伊的团队拢是民众选出来民意代表。也若是无党籍的黄珊珊是回应讲，伊的团队都无这款问题。江苏是还市长的旗卡，民进党台北市长参选人陈时中伫边详细听，关心有利议题。不过最近竞选团队名单出来，成员包含真侪行政首长的囡仔，也和南亚考试时政治代联军。另也反击蒋万安团队内底也有政治代。看到他们公布我团队的名单，这些都是经过民意的洗礼，民众投票选出来的民意代表，这跟他们的团队是完全不同。大家在讲正2代、正几代，其实在攻击什么？就攻击说超乎他所有展现的能力，突然跳到比较高的位置，受到他父母的一个地引。政治代加做蓝调选战共同议题，无党籍台北市长参选人黄珊珊表示，若有测出各自疑虑，应寻求法律定数来处理，催化战无意义。一群正2代帮着陈时中去打一个正4代嘛，像我就没有正2代这个问题啊，对啊，就是大家都会接受评价吧。小岛选战竞争起来三卡都民调差不多济。黄珊珊认为提出政策环境上重要，陈时中表示会就政见来做突破，无做其他的小动作。蒋万安是回应，民调只是参考，会加倍努力。记者综合报道。国民党的党主席朱立伦进前接受德国之声专访的时阵，去访问到两岸的关系甲参选总统的议题。
记者咧追问的时阵，朱立伦是表示讲，时间到啊，接受专访。后来外界是认为讲，伊是见笑登上去。针对这件代志，那也是回应讲，真正是时间到啊，才会结束访问。Our party will win the election. The local elections, are you referring to? Thank you so very much, Richard, and thank you for your interview. And it's time is up. 国民党主席朱立伦进前是接受德国之声的专访，面对记者问讲伊敢会选总统，朱立伦无正面回应。所在外国媒体话还未讲煞，朱立伦就主动结束访谈，外界认为讲伊是生气啊。民进党立委王定宇就口说朱立伦是见笑登上去。朱主席不仅是答非所问文不对题，最后更是恼羞成怒更小登上去自己 Q 停。当时确实是因为时间已经到了，因此就结束访问，并没有所谓强制结束的问题。也请外界不要看了剪接的影片就以讹传讹。国民党马上澄清，但是专访过程中，朱立伦和记者嘛有激烈的辩论。除了国民党副主席夏立言访中国的议题，嘛讲到台海危机和九二共识这个敏感的话题。朱立伦强调，大多数台湾人拢希望维持现状，但是记者讲到国民党的政党支持度降，朱立伦马上讲转去。So the latest figures suggest that your party is down to 14% Don't give us any wrong information getting from the poll. 朱立伦进一步表示，家己是台湾人，虽然支持政府保卫台湾，但是嘛强烈鼓励政府嘛要和中国建立对话管道，避免任何点火也是造成战争危机的可能性。记者综合报道。2022年电视金钟奖的入围名单今日下晡公布啊，公视台语台嘛有真好的成绩，计共入围一般节目类5项奖项。台语台今年计共入围金钟奖5项奖项，邀请导览老师以全台语小解在地历史文化海海导览先生入围综艺节目奖、一般节目类节目创新奖。台语有影入围人文纪实节目奖。台语有影节目当中的纪录片《漂泊讨海人》入围一般节目类摄影奖，心所爱歌嘛入围一般节目类的丁分奖。教育部思校退学的审原会，昨是公布台东技术大学甲高湾科技大学列入辅导学校，今日是佮公布中州大学、台湾首府大学、明道大学等等4间学校列做专辅学校。其中河村技术学院因为全面停招未伫限期内底改善，会伫咧今年来停办。思校退场审议会连续2天快马加鞭，到7时中到12点，审议认定4个学校列入专案辅导。台东技术学院甲高湾科大财务明显恶化，而且影响校务运作，欠薪水阁互人裁罚。中州科大甲台湾首府大学财务明显恶化，有袂当还钱的事实，也是严重影响校务正常营运。台首大是因为伫退场条例公告实施了后，才辅导，改善期限2年，到113年5月31。另外3校是1年。他的财务是真的非常的恶化，他从今年6月开始就已经在支用他的社校基金了啊。我们知道社校基金是学校最后的保命钱了。思校工会指出，中州科大发现有间大外籍生变做学工案，互人下令停招，致使财务快速恶化。即马搁列做辅导，恐惊无法度脱离退场的命运。台首大是因为认为拖退财务，董事会无心办学，到尾啊停办应该是决定啊。今年5月呢，突然宣布要停招，然后引发学生、老师的抗争，像这样的一个案例，是私校退场的一个最坏的示范，退审会第3届会议指定发言人杨玉辉是讲，全府学校伫改善期前，拢有解除立管的机会，避免停招。毋过，假使财务持续恶化，学校确实会当家己申请停招。当你来跟部里面申请停招，我们后续董事全部改组，都是我们的公益董事，然后我们的基金就会颠覆了。退审会下晡召开第4届会议，通过明道大学、环球科技大学、河村技术学院列入专案辅导。这2个学校主要原因也是伫财务恶化，毋过河村110项年度已经停招，而且无伫期限内改善，下令这间学校伫退场条例施行后1年停办。河村是退场条例实施了后，第一间依照这个条例改善清算的学校。记者综合报道。
国内旅游的补助明仔载就要结束啊！高雄这阵是推出新的补助，要来向团体游客。今日宣布成立高雄观光款联盟，要整合市区甲偏乡的观光资源，规划完整的旅游行程。等到国门开放了后，就会当成国际观光客。真大大道红仔伫爱河顶吸引一寡游客来翕相打卡。今年台湾灯会、文博会这大型活动，少年线伫高雄举办，票价也有旅游补助，互高雄的观光人真济，甚至带动后续中秋订房率超过8成。市政府加度推出各种行程甲团体补助，希望延续旅游业。我们都还有团体的补助，所以接下来这一波希望能够以这样子的一个大型活动跟补助的不同的方式，可以让旅行社、旅行团这一个部分也能够带动起来。暗时夜市人客人，市区商圈因为大型活动吸引真侪游客来。六合夜市发展促进会发现，伫高雄大暝游客有7成会来六合夜市带动买去。对我们高雄观光客来高雄旅游的意愿会提高。因为文博会这活动甲休热结束，部分商圈烦恼游客会减少。高雄部观光局初次宣布成立高雄观光款联盟，结合高雄38区甲滨北3乡，要整合各区的旅游资源做游艇串联。这是观光局伫各地成立的第18个观光联盟，要互各区资源结合，互利互惠，袂过靠家己拼。观光单位啦，能够在山区多举办一些活动，我想这样有助于我们比较偏远区还是山区这边。山区因为路程较远，无法度有市区活动的游客红利。疫情期间影响比市区较大，连中秋大房的提升嘛有限。业者希望未来透过联盟整合，会当将市区甲山区的观光资源相结合，听候未来国门开放了后，会当做伙行向国际市场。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市开2亿用3档的时间，接受台北刑务所的感谢，今日正式开幕。市长郭文德是表示，台北市有超过500大的文化资产，这寡老建筑要安怎好好维持营运，才是上重要的重点。大喙食日本式的hàng丸一喙刷一喙，台北市长郭文德食甲真有滋味。这个所在是原台北刑务所官舍，横跨1世纪的日本式建筑物。伫台北精华区，为着活化文化资产，台北市采取公私协力，用旧厝文化运动计划媒合营运团队，打造营饮时光生活园区，初期正式开幕。透过公私协力的方式来做这个修复。我们现在看到这一排，你知道是花了3年的时间超过2亿元来完成。不过到现在为止，它是一个硬体的修复，将来怎么去长期营运，这才是最困难的地方。营饮时光生活园区引进养成体验、餐饮文化、甲亲子优先等15个品牌入来，佮有设社区保健室，提供健康照护咨询。同时，佮设置历史文化展示空间，也甲无障碍参观动线，营造全年龄会当共游共学。肢体障碍的朋友，坐着他的轮椅车来到这里。妈妈推着孩子，不用坑坑巴巴的，推着他的娃娃车到处去。那这里可以提供到这2件事情，让我非常的感动。原台北刑务所官舍是1905年完工的原台北刑务所的狱政官员宿舍，较早是台北家乐、台北新文学之父赖和、台北文化协会创办人蒋渭水拢捌关伫这个所在。抗日烈士罗福生原来伫这个所在受刑。1998年，台北市文化局指定台北家乐围墙遗迹是市定古迹，并且伫2013年订立台北刑务所官舍是历史建筑。记者综合报道。嘉义破子艺术工坊内底有一座1989年起的亮灯啊，当初是为着纪念破子一位善心的医师黄启南医师所起的。这阵工坊要改造，会用一款号做车厝的传统古法来甲亮灯啊搬走。工人甲铁网一块一块铺好平，替搬线亮灯做准备。嘉义县破子市的艺术工坊，为了要保留这座1989年起好的亮灯，用这种合作车厝的方法，要来甲刷位。像这一开始是用千斤顶落去堵啊，千斤顶先落去堵，堵的了再一步一步豆豆啊用迄链啊，再来翻链啊安尼，嘿。用油的安尼？嘿，用油的，嘿。业者讲，这种功夫上早是为日本传来，各位铺主开始传出去，除了会当搬厝，阁会当甲厝挺悬，也是修理起的厝。
不过即马拄着要失团的问题，就算讲洗啊讲有2000块，也是无人要来做。应该是讲辛苦吧，日头大啊，少年我有找过少年，我少年无人要愿意做，虽然做高薪的无问题，不过就是无愿意去伫个垃圾有土的所在。怪手空外要所豆豆啊，甲凉亭扣向前，工作人员嘛缀咧调整下骹的铁管，透过这种车厝的功夫，毋但保留在地历史的记忆，嘛互人了解传统工程的智慧甲无情困难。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新竹的玻璃产业已经有90多档的发展历史。今年的玻璃设计艺术节，计用是展出100多件同款主题的艺术品。希望这挂活动会当互民众更较认捌玻璃产业。无论是平常时用的杯啊，也是电火球啊，玻璃对民众来讲是逐工拢会使用到的材料。玻璃产业过去对新竹地区的发展嘛真重要。2年一摆的新竹玻璃设计艺术节，希望透过玻璃艺术的展出，互大家认捌这项在地产业。伫新的这所在，用的白沙底的峨眉山脉，就是石头山的那个山脉里头。啊，瓦斯在竹苗地区啊，这边地下有天然瓦斯，所以它会在这边建立了一个玻璃就地取材的方便。但是在这里就地取材方便，也造成了一些产业的升级。透过光线的进入，然后到它的线条，到气泡的蒸发的一种流动的效果，然后甚至到颜色的变化，其实都是这件作品的重点。今年艺术节总共展出100多件的玻璃艺术品，另外还有11件特别对国外送来展出的作品，还有大型的玻璃装置艺术，在暗时看起来特别水。大家都说新竹是玻璃的故乡，那我觉得这也是新竹很棒的一件事情，是它每一个几年或每一年，它都会思考的是说，这个城市怎么样玻璃这个材料来说一个跟城市跟材料之间的故事。玻璃设计艺术节对9月初9开始，在新竹公园展出，礼拜还有表演活动甲市集，邀请大家中秋连续假期来一撮玻璃艺术旅行。记者杜君豪新竹报道。中秋节就要到啊，有扶轮车伫甲老大人到家头装，检查身体甲喙齿，要互社区的老大人会当轻轻松松、健健康康来过节。提出家头毛的技师，以早逐个月拢至少会办一届公益义诊的团队，一礼拜是以前2档外来头一届的活动，要帮社区的时段来家头毛，互时段会当轻轻松松过中秋。平均期是1个月一次，那因为碰到疫情，所以我们现在就是疫情结束的第1场就在这里，尽自己的一份心力，然后可以回馈社会。义诊团队表示，所有的成员拢至少注3档的疫苗，嘛做好消毒甲防疫的工作，一切准备好，就加入这届扶轮社的公益活动。唔但义诊，嘛有医师社友加入义诊的行列。疫情期间，老年人他们的活动比较不方便，我们才来这个地方亲自替他们做检查，来亲自服务他们，比较不会让他们有在感染的风险。结合我们职业服务，把有医生做一个义诊，有美发师，我们做一些义检，然后我们深入社区里面，然后做一个在地的服务，大家都可以出一点力啦，把扶轮想要做的事情带到里面。过界会医师嘛，鼓励时代爱去注疫苗来增强抵抗力。嘛，望讲有愈较侪扶轮社友透过家己的职业专长来服务社会、行入社区。记者综合报道。即摆社区课程是愈来愈多元，为着鼓励长辈培养无共兴趣，台南学甲新营社区安排课程，请老师来甲时代拍非洲鼓唱歌戏，咱做伙来看。轻松的音乐、整齐的歌声，佮配合一寡活泼古锥的手势，阿公阿嬷拢真投入咧练习。这是台南客家新营社区举办的课程，希望会当鼓励时代出门活动，也培养因无共款的兴趣。咱上欢喜的、上感动的，就是看到时代人快乐，看到时代的咱行出来来参与社区的一寡活动。为着提供无共的体验，社区的课程是愈来愈多元。除了简单好上手的非洲鼓，也有老师来教唱歌仔戏、为念歌词、到比动作，大家拢真认真的学。这社区这感谢这长辈，平时除了做志工以外，若就是这个活动的节目有节目，
真认真学，真认真做。毋是干那伫社区练习尔，有时阵也会带遮阿公阿嬷世界表演，帮助因伫过程当中得到成就感，也互更较侪人通欣赏到即阵长辈精彩演出。记者综合报道。世界真心惜，英国唐宁街10号首相歌声又搁换新的主人啊！不过无改变的是，对2011年开始，就对前首相卡麦隆入去内阁办公室的好伴鸟 Larry， 到底是有关伫遐，算起来已经陪伴4位首相。英国新的首相人选出来进前，大阵的媒体是守伫东宁街10号官邸进前，但那保鸟这官偌水是老神在在，倒伫门边仔的栏杆内面困甲变过，因为官邸的主人来来去去，伊习惯啦。This is it, folks. Thank you everybody for coming out so early this morning, and I will be supporting Liz Truss and the new government every step of the way. Thank you all very much. Thank you. 老水本来是一只伫街仔顶流浪的猫仔，2011年前首相卡麦隆甲伊带入去官邸，做内阁办公厅首席的捕鸟士官，任务是解决这旧建筑内面遮济鸟鼠的危机。但是这只好伴鸟是较爱等伊的古水，对掠鸟鼠是较无遐尼有兴趣。为着保护伊家己的地盘，常常含厝边外交部的鸟仔帕莫斯顿是闹来闹去。但是帕莫斯顿2017年已经引退。孙丽水继续做英国第一鸟。11年来，丽水是看到奥巴马、川普这大人物拢来首相府。2019年，川普翁仔某和迄当阵的首相梅伊伫官邸门前做伙翕相，倒伫窗仔台顶的偌水是家己伫遐耍伊的毛，根本就无得插，变一张经典的相片。进前，伊阁走去川普车下骹，互笑讲造成安全危机。梅伊到来的时阵，伊想要靠工作人员可能无想要互大水看到，阁甲抱走。I do so with no ill will, but with enormous and enduring gratitude to have had the opportunity to serve the country I love. 虽然看到官邸主人一直换，但是丽水共款伫咧东宁街10号出入入真自在。官方网站讲，伊除了爱掠鸟鼠，和贵宾阿伊莎子嘛真无闲，检查官邸敢安全，嘛爱测试官邸古董家具困起来敢毋舒适。所落来丽水会继续守伫官邸，做英国人上爱的鸟仔。公视新闻张惠敏编译。明仔载天气是安怎？咱做伙来详细看。北部地区25度到33度，中部地区24度到33度，南部地区25度到32度，东部地区23度到32度。外岛地区26度到31度。感谢你收看今日的AM新闻，我是苏眉，晚安，再会。